你还以为最多女生就读的科系是护理系吗 ？No No No， 冠军宝座其实是他，企业管理系。教育部公布最新大专院校各等级男女结构及就读系所概况，104学年学生班学生人数前五大系所，发现最多女生就读的科系是由企业管理系蝉联，有23557人就读，其次才是护理、财经、资管及会计，而最多男生就读的科系是电机工程学系，其次是资管、机械、资工及系管。而随着社经环境快速发展与教育普及扩充，加上性别主流化意识的提升，台湾两性就读高等教育的对比缓步翻转。103学年女性学生人数占比达 50.3%， 首度跨越半数门槛，超越男性。104学年女性占比又微升至 50.4%， 与96学年比较上升 1.7 个百分点。生活中心，想交女朋友的宅宅们要多注意哦。报道。